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“济囝饿死爸”。农业时代，饲囝毋但是为着要防老，嘛有增加劳动人口的实际作用。古早的观念，囡仔济是福气，毋过囡仔大汉了后，是大人食老、爱人伺候的时，兄弟之间难免会相会体，毋肯负责。细汉的认为，做大兄应当爱担起奉太爸母的责任；大汉的感觉小弟受到是大人的挺身相助，上应该尽心照顾爸母。可怜的老爸就安尼，伫兄弟互相推卸责任的当中，欠人照顾，无人烦恼。讲起来嘛是真稀微。这就是人讲的“济囝饿死爸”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